Hello FB 的粉丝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印堂少女303的刘歇宁。我也不能具体说个时间点吧，就尽快吧。我眼中的他们就跟我一样，都挺佛系的，就是早早的在一个地方等我，然后就是为了见上我一面，主要是还下着雨啊什么，或者是晒着太阳啊，也会在外面等的那种，我觉得就是挺心酸的。老师有说我进步了，但是我自己就是还在努力吧。其实我比较想演那种高冷型的人设。最近追的那个剧《哭的我》呀，就是那个周深如故，你看到后面真的就是完全沉入在里面，每集都哭，特别难受吧看着，然后但是很好看，推荐。有是有，但是就还没定个时间吧。 Vlog 的话最近也会尝试着拍吧。对，我比较喜欢悲伤一点的歌，就是慢歌类型。吹吹的我太笨最近一直单曲循环。我比较喜欢休闲一点的，因为我这个人比较喜欢就舒舒服服的出门的那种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可能是一年比一年大了吧，突然就 get 到了那种蓬蓬裙或者是那种小短裙可爱风的那种，就最近也会买一些这种裙子穿。就是我可能会买一些就是有颜色然后很可爱的小夹子，你可能就是搭一个一样颜色的衣服，然后会把卡子卡在衣服的领啊或者是口袋啊那种。我比较喜欢买项链吧，各种各样的那种项链。今天戴的，我觉得这条项链蛮好看的，主要是我挺喜欢有雏菊的这种饰品，然后我还喜欢那种有樱桃的饰品，让自己永远保持18岁。其实我今天蛮开心的，因为我平时就是很喜欢火火家的衣服，我自己会经常买，然后其实也可以看到我很多私服都是火火家的。我挺喜欢这一套的，因为其实我平时这种衬衫呢，我真的很少穿，但是我穿了一下，我觉得哎，还蛮好看的。首先呢，祝 FB 10周年快乐，然后希望越来越火，也希望未来有更多的10年、20年、30年继续这样火下去。